好，我是阿梅。下午是晚上的潮水，所以过来赶海看一下，待会有什么可抓的。走，我们去赶海了。这里发现了一根竹子撑，还没来及握沙，还在动。你看头的这部分缩进去，把它拔进，挺大条的。现在把它收了，放桶里面。这里发现了一只后哦，好大只哦。没想到搁浅在这里，哇！你看它的爪子，这种的话是国家2级保护动物，爪子的话很锋利的，不要碰到这里，抓人的话会流血的。现在我们留它放在这里吧，不管它了。这里好多竹子撑。我也死了，还没死，可能还没来及握沙呢。你看，都缩进去了。这种的话煲汤特别甜，蛏子丸来的。下石头。一般刚刚退潮的话，有东西会躲在石缝里面，我们搬一下。这里有个海葵，好大，哎呦，拔不了，缩进去了。想拔个完整的，不过缩进去好可惜啊。这里有只八爪鱼，藏在这石头里面哦，真的没想到哎。哎呀，又躲进去了。哎呀，速度挺快的嘛。好滑，挺大只的。现在把它放桶里面，爪子很漂亮，看到没？这种的话洗手很疼的。这只后又跑到这边来了。自己走吧。你看爬得好快的，一下子。不管它了。小龙虾，小龙虾，小龙虾，你看到没？抓了一条小龙虾，太小了就不要了。这种是天然龙虾来的哦。走吧。它游得好快，跑进洞里面去了。哇塞，这里发现了一条海鳗哎！哇，好大条哦，搁浅在这里。先盛点水先。哇，这条就爆桶了，这条比我手臂还粗哦，值钱了。这种海鳗的话，这么大条的要几百块钱1斤哦。好滑，抓不到，太滑了。拿碗兜来抓，哎呦！碗兜都坏了，太重了，
这条的话大概也有5斤左右，你看好大条哦，一条就爆桶了。咦，把你放进去，你看都把桶里装满了。这么大条的话，都要天然的海鳗，都要300、400块钱1斤。哦，条鱼来的，很漂亮的条鱼。我跑到哪里去了？不管它了。它这里有只八爪鱼，藏在这里，好大个头啊！这种鲅鱼很大的，来藏在这里。你看它爪子，很漂亮，又想逃了。把它收了，放桶里面。这是第2只。哦，这里发现了一条文鱼。哦，躲在这石缝里面了。哦，在这里，哦，好多鱼，抓这条大条的，手要快一点才能抓到哦。咦，哎呦，哎呦，又想逃哦。这种的话，尾巴是凤凰尾的，所以我们这边的话，这种鱼叫文鱼。把它放桶里面。今天的收获还可以哦。没办法翻开，太重了。把这块翻一下。哇，一只八爪鱼，还有一条鱼，不知道什么鱼来的。哇，几条，走了。跑得好快，那在我手上，这里有一条，这里有一条，跑到这里了。哦，3条，这里也有一条，这里有一条，3条。不管你了，把这八爪鱼抓走就可以了。想躲在里面没那么容易。这种八爪鱼的话，一退潮的话，很容易躲在石缝里面的。把它放桶里面先。好多这种鱼啊，不知道什么鱼来的。啊，这里也发现了一只魔力。好多蜕壳的螃蟹啊！这里有只八爪鱼。哦，这里有个洞哦，想躲进去没那么容易。这种八爪鱼的话，它看到洞的话就准备弹。这里有个洞口，5只些。鱼。哦，啊，它喷很快的，又喷没了，把它收了，放桶里面。再找一下吧。我们看一下今天的收获，抓了一条鳗王哦。比手臂还粗，哎呦，好凶啊！一旦咬住人的话，手都断了。这么大条，看很大条的。
还有一些八爪鱼，一些文鱼呀、海螺啊之类的，还有蛏子王。今晚的潮水上来的很快，下一下子就上到这里来了，没办法继续赶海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你们喜欢阿梅的视频，记得在下方点个关注啊！下期见，拜拜。